孩子呢，就是咳得再厉害，也怕这个便宜的镇咳药，而且呢，人人都能用得起。最近换季啊，不少呼吸道疾病呢又开始活跃起来了。很多孩子呢，要么就是整天咳个不停，吃饭咳，喝水也咳，咳得上气不接下气，脸都咳红了；要么呢，就是吃了止咳药也一直在反复，好不利索。今天呢，就分享一个便宜的镇咳药，人人都用得起，那就是盐酸二氧丙嗪颗粒，用于小儿的咳嗽、哮喘，有很强的镇咳的作用。一般呢，用药30到60分钟呢起效果，药效持续4到6个小时或者更长时间。如果孩子有出现荨麻疹、皮肤瘙痒，也可以用它来减轻过敏的症状。成人咳嗽呢，也可以遵照医嘱呢服用盐酸二氧丙嗪片就可以了。平时呢，还可以给孩子喝点白萝卜汤来止咳化痰，做起来呢也很简单，你就买点白萝卜切片煮汤喝，也可以适当的加点蜂蜜。你们学会了吗？